团911的成员春风，近日凭借电影《请问还有哪里需要加强》入围第60届金马奖最佳新演员。虽然最终并未获奖，但他感到很坦然，还在聚会上重现了电影《猛甲》的经典画面，表示天哥说，最重要的不是得不得奖，而是这个奖项让我们又聚在一起，引发热烈回响。近日春风在社群发出一张后台合照，原来他抓到机会跟担任颁奖嘉宾的女神林志玲拍下合照，只见照片中的春风表情腼腆，林志玲则对着镜头优雅微笑，冻龄美貌十分迷人。春风还配文写道“吼哟”两字，不难看出他的拘束与兴奋，甚至还在照片中加入配乐经典情歌 Back Act One， 借着歌词“你是我的唯一”表白林志玲。贴文让网友全都笑翻，调侃两人身高不太对，还笑称这是满面春风的春风啊。